改革开放之初，武汉汉正街曾赢得改革风向标的美誉。本世纪初，汉正街建师往日风采，甚至沦为水货一条街，还因脏乱差险些被整体搬迁。如今素有天下第一街美誉的汉正街成为原创时尚产业聚集地，出现复兴端倪。8月7日，汉正街40周年时尚盛典暨2019中国汉正街服装服饰博览会在汉正街步行街举办，整饬一新的汉正街以全新面貌展现在世人面前。1987年出生的王娟在汉正街品牌批发广场做女装生意已有12年，从最初的一家店面到现在的10家店面，原创让她尝到了甜头。王娟介绍，从散户走向自主原创品牌，让她的产品更具有核心竞争力，不少外地商家主动上门进货。现在我们的汉正街做得非常高大上，然后不仅说是引领了最时尚的潮流，包括我们的商户的一个素质，一个自我的一个成长，包括我们的物业等等，包括政府的扶持，然后我觉得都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汉正街品牌服饰批发广场旗下的 InLove 国际时装设计中心负责人杨帆今年38岁，他从小在汉正街长大。杨帆告诉记者，如今的汉正街时尚设计私人定制的新业态，取代卖仿版卖水货的老业态，原创设计吸引了更多的服装设计师扎根在此。像 InLove 国际时装设计中心这样的设计师工作室在汉正街目前有300多家。以前来说，货到汉口就会活，这是一直贯穿我们整个汉口人，包括武汉人的一个思维。这块汉正街已沉浮10年，我相信汉正街现在即将开始腾飞。武汉市硚口区汉正街党工委书记胡亚飞说，从小商品市场到时尚汉正街，汉正街商贸文化之根没有变。他表示，聚焦原创设计，走品牌化发展路径，是这几年各级政府对汉正街的新定位。我们一定要注重自己的原创，注重自己的品牌，通过政府成立的这个产业的扶持基金，我们来打造了设计师的孵化这个基地，通过我们引进沿海一带的设计师，以及通过我们孵化器的自己的涵养，我们现在由原来的从无到有，现在有近300余家的服装工作室，100多名的知名的服装设计师在汉正街这块沃土上在工作，在展示他们的创新创业的新成果。胡亚飞称，汉正街将打造成集时尚创意、现代金融、文化旅游休闲为一体的世界级滨水中央服务区，以崭新面貌迎接四海宾朋前来采购洽谈，成为武汉的一张城市新名片。